北京时间9月14日晚，中超联赛第22轮结束了两场焦点大战的对决。广州恒大在主场凭借新援塔利斯卡补时阶段的绝杀，以1比0力克北京国安，而上海上港则在客场5比2横扫天津泰达。而随着上港和恒大的双双赢球，积分榜上四强争霸的格局如今也已经逐渐有再次演变为二人转的趋势。上港和恒大在上赛一场的情况下分别以46分和45分暂列前两位，而落败的国安虽然同样以45分屈居第三，但多赛一场的劣势让他们在争冠大战中已经失去了主动。这样的积分榜形式也让四天之后一场中超补赛变得越发重要，那就是上港主场与恒大的直接对话。当时这场中超第13轮的对决因为台风的惊扰而被迫延期，然而造化弄人，如今这场补赛却有可能成为本赛季中超最为关键的一场比赛，因为这或许将决定最终冠军的归属。作为本赛季中超的夺冠热门，上半赛季上港和恒大虽然实力仍在，却也输了几场不该输的球，这也导致他们曾长期无缘积分榜榜首的宝座。如今随着赛季进入到白热化阶段，两队阵容的强大便得以充分体现。对于主场作战的上港来说，这场直接对话压力或许会大一些，毕竟如果这场输球的话，他们就将被恒大超越。考虑到后面上港还要迎来与国安的直接对话，这一次上港让出榜首的话，无疑是让恒大放虎归山，而相对来说恒大的压力自然要小一些。在击败了国安之后，接下来的苏宁、大连一方、华夏幸福都很难阻挡了年冠军连胜的势头。或许恒大真的有机会在下场比赛后在本赛季首度夺回积分榜榜首的宝座。